突袭狂吹，银甲应城倒塌，瞬间解体，重砸路面，铁条像暗器四处喷射，插破民宅窗户屋檐。听到有砰这一声，整个银甲就掉下来，砸到那个冷气机跟玻璃，有一点怕。民众就是在家里，银甲砸下来的时候，玻璃造成一个破裂，割伤了民众的脸。当然是一个公安疏失嘛。新北市新庄这处工地高楼银甲3号上午不敌九级强风，整片坍塌，现场宛如废墟。卡姆台风来势汹汹，北市士林也传出灾情，一辆公车直行经过，小轿车紧跟在后，好歹有保持行车距离，否则恐怕小命不保，因为下一秒一棵长达10公尺的大路树惨被强风吹断，连个拔起。大型继续吊挂，工人处人员在暴雨中抢通遭阻碍的两个车道，将断成好几节的树木再向货车移除。新北市新店则有树断压烂整排机车，8车惨受害。根茎裸露，连土壤都被整块翻起，白公鸡台东路树抵挡不住烈风，惨断路中央。破碎树枝树叶在地上疯狂起舞，这可苦了清洁人员，因为当地虽没有雨势，但因为在背风侧出现高温焚风，风势同样强劲。是不是太多了？很多，风很大哦。对，还有树枝啊，很热啊，我们又不好做工作。Okay. 不止脚踏车、机车被吹倒地，台东知名铁化型聚落摊位棚架也耐不住强风，近15个帐篷遭吹垮，粗估损失超过10万元。全台灾情不断提醒民众出门注意安全，小心为上策。记者杨丽彩深藏报道。我是刘佳，我喜欢与您分享地球大小事、最新时事、国际脉动、财经动态，还有气象资讯。最接地气的新闻台，让你重要消息不漏接，聊天的话题也不脱钩。当然，更多新闻请锁定中视的 YouTube 频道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还要开启小铃铛哦。